像在美国大选结束之后，美国各界热烈讨论的就是解决美国所面临的财政悬崖的赤字危机。那么事实上台湾因为这几年来经济成长不如预期，而且政府预算的规模急剧的增加，加重了退休基金的收支的失衡，那么财政也更形恶化，台湾的国家财政也面临的悬崖边缘，每拖过一天问题就更难解决，我们的处境就会更危险。那么国民年金和总体的财政的问题是复杂，而且是相互纠葛，不但横跨国家的部门、社会阶层和世代等层面，那么更涉及到国人的经济安全的核心利益。那么这些都不是现有的政党与政党、行政与立法等机制所能够驾驭。这就是我们为什么要主张要召开国事会议，来建立社会的互信和凝聚全民的共识，推动相关的制度的成功改革，并且把我们自己从悬崖的边缘救回来。事实上，我们现在所面临的问题是台湾社会长期累积的问题，那么也是台湾有史以来最大的利益冲突点，那么更是台湾社会面临人民安全感跟公平感的最大的挑战。那么这不仅仅是一个对公平分配的感受的问题，也是每一个人退休后安全保障的实实在在的利害关系。那么这也牵涉到企业及政府的财政是否能够永续经营的问题。那么台湾已经是一个民主社会，那也越来越趋于成熟，所以我们解决共同的问题是要坐下来平心静气的来谈，而领导人必须引导社会的对话跟协商的过程，也必须提出具体可行的方案作为对话跟协商的基础。如果领导人不扮演这个角色，负担起这个责任，人民将会对立，也会走上街头。那么这个解决的方案必然是复杂的，而且要以中长期的计划来执行，那么这个绝对不是文官体系作业就可以解决。那么因为这个方案的解决跟收的这个寻找，是除了要有专业之外，还要有一个政治过程来解决。那么如果领导人还企图以文官体系所提出来的方案以国会多数强行通过的话，将会是一个灾难。那么这个是对台湾民主最大的试炼，在走向无可挽回的对立跟冲突之前，我们大家都有一份责任，让我们共同来寻找一个理性的解决的方案。那么在这一个过程中，我们也希望在这个国事会议当中，我们必须有三个目标必须先确立。第一个就是财务的正常性，那么退休保险的财务机制跟的健全和平衡必须落实，而且必须要提出财务平衡的时间表来化解社会的恐惧感。第二，要照顾公平，也就是说建立没有歧视待遇的退休年金制度，解决社会对立，例如为基础逐步整合其他退休保险，建立年金制度。那么这个三层年金制度，等一下这个林权执行长会做进一步的说明。那么第三，世代的正义，那么我们在整个总体的设计上面必须要考虑我们人口老化等社会的变迁不能成为下一代的负担。那么透过国事会议过程中的社会对话跟共识的凝聚，我们将有机会提出一套具体可行而且全民可以接受，而且是一个渐进的实质的改革方案，一方面兼顾公平与人民的利益，同时也可以维护国家财政的永续。那么毫无疑问的，国事会议是能不能召开关键在
执政党的态度。因此，我要再一次的呼吁执政当局，不要用政党的利害和政治权谋来看待国事会议的召开。面对这样的改革契机和人民殷切的期盼，现在正是为人民解决问题、化解国家财政危机的历史时刻。执政当局必须要勇于承担。那么，这个不是任何一个人、一个团体，乃至于一个政党的事情，而是攸关所有的人、整个国家以及我们下一代的关键。那么，我们衷心的期盼，这是一次团结所有的人，一起为这个国家。各位都很关心，就是现在那个劳工的这个将来退休啊，是不是能够领到退休金的问题？其实如果进一步来看的话，我们是可能每一个保险制度可能目前都有反映到的问题。但是我们也知道，这些保险制度当时存在的都有它的背景因素啊。那么最好的长期方向就是刚才我们蔡董事长提到的，应该是从国民年金啊来整合其他的保险。当然我们也知道，每个保险目前很多都是超越国民年金的这个给付的这个待遇标准。所以在这个过程中间呢，是要有一个长期的一个规划啊，逐步来进行。那么希望呢，未来就是能够呢，把这些比较比如讲说现在各位提到的啊，有媒体提到的像工保啊的这个退休有这个年终奖金、退休人员年终奖金这些问题，那么他们我们去检讨这些保险制度，如果有一些过高的给付或不恰当给付，应该是适当的在一个一定期间之内先采取冻结的方式啊，那么让其他的保险呢有机会。把这个给付的这个水准提高啊，那么将来呢，我们希望未来看到是应该是以国民年金为主体的去整合这个其他的保险制度，让很多人愿意加入国民年金保险。当然，这个不可能让所有的全民都包含在内啊，这只是一个最基层的、最基本的政府应该做的，保障人民一个基本的啊退休保险的一个啊这个待遇。那么接下来之后呢，其他各个保险制度仍然存在，但是它的人数呢，可能有一部分会觉得。啊，加入国民年金是对他比较有利的，他就会转移出去。啊，那么这些保险制度呢，每一个都要维持它是各自的财务平衡。啊，接下来之后呢，当然我们也鼓励呢，啊，市场也能够进入这个里面，也就是说，将来呢，如果有人对于他的希望他有更好的退休保险，他可以自己在市场上寻求更好的退休保险制度。啊，那这个部分呢，当然费用部分呢，他就要啊，可能要承担比较高的啊经费。那么这个是我们希望未来的这个保险制度，既能够保障基本的啊每一个人退休的基本的尊严，同时呢也能够维持现在保险制度的一部分的多样化存在，但是呢更重要的是怎么样，也能够让市场机能维持在进入在这个里面。那么同时我们希望怎么样呢，每一个保险制度呢都是要有它自己的财务平衡机制，而不是完全丢给政府把它当成社会福利制度。那这样做的话呢，可能就会让我们在不知不觉中丧失了我们的这个财政的这个自主性，让我们整个政府的财政会被拖垮。这是我们希望未来财这个整个保险制度改革的一个大方向。在这个大方向之内，当然每个人都可以去做不同的讨论，要做一些精算，看看未来怎么发展。那这个部分是应该，我相信这个在这个大方向下还有很多不同的意见。那么这个我可能必须要靠召开国事会议或其他的方式来凝聚社会共识，让这样一个制度呢能够尽快的能够得到解决动力。这是我想特别做的一点补充的说明，谢谢。要特别再强调的就是说，这毕竟是一个长期累积的问题哦，那也是台湾社会面临的一个重大的冲突点啊。那么累积了这么久的问题，有这么大的冲突哦，它的解决方案我刚才讲过，一定是非常的复杂，而且它的解决方案也一定必须是一个。中长期的解决方案，它不可能是短期内可以解决的，也不可能是一个法律的修改或者是说一个制度的修改就可以解决的问题。它必须是有很多的社会的对话，那么相互的包容，那么相互的妥协，才能会有的一个方案。因为它毕竟牵涉到的是人民的最切身的利益啊，这个是感受的问题，也是一个退休保障的一个利益的问题啊，所以它是一个很复杂的问题。那在我长期处理很多谈判的事务里面，其实它都牵涉到利益的冲突。当有这么大的利益冲突的时候，解决的方案通常都必须要有一个时间
的经过，才能够把这些冲突点跟利益的这种不平衡能够把它恢复平衡。所以我们也预期这个时间点很可能十年，或者希望不要超过十年，那么很可能它会在五年到十年之内来达到每一个现在我们看到的年金上面的落差，可以慢慢的把它缩小，甚至于我们可以整合成一个单一的一个体制。